想必这位就是五指山的马大当家吧？我黑龙山铁龙，请会。 凤凰寨做上门女婿，我这几百号弟兄，你要是再不说，今天就走不出我这凤凰寨半步。 那就一起走走。 一遍，满脑子全是你。我知道。
你就是我要找的，我要对你好一辈子。来，如果以后我铁龙要做错什么事儿，你就打我骂我，我绝不还手。你这辈子成了我的压寨夫人，要下辈子、下下辈子，你还是我的压寨夫人。 起来！哦！哦！黑狼，我的老爷老子！大哥！大哥！铁龙，上！哎呀！